滕王閣序，唐·王勃。豫章故郡，洪都新府。星分翼軫，地接衡廬。襟三江而帶五湖，控蠻荊而引甌越。物華天寶，龍光射牛斗之墟。人傑地靈，隨餘下陳蕃之塔。洪州霧列，晉彩星馳。台隍枕夷夏之交，賓主盡東南之美。都督嚴公之雅望，體擊遙臨。語聞新州之義範，遷淮暫住。十旬休假，勝有餘雲。千里逢迎，高朋滿座。騰蛟起鳳，孟學士之詞中。紫殿清霜，王將軍之武庫。家君作宰，路出名區。童子何知，恭逢勝戰。是謂9月，序屬三秋。遼水盡而寒潭清，煙光盈而霧山紫。儼參飛於上路，訪風景於崇阿。臨弟子之長洲，得天人之舊館。層巒聳翠，上出重霄。飛閣流丹，下臨無地。學聽夫主，窮島嶼之形回。歸殿蘭宮，即江巒之體勢。披繡韃，虎雕甍。山原曠其形事，川澤於其蟹足。雷鹽樸地，鐘鳴鼎食之家。果覽泥津，清雀黃龍之族。雲霄雨際，彩徹區明。落霞與孤鶩齊飛，秋水共長天一色。漁舟唱晚，響窮彭蠡之濱。雁陣驚寒，聲斷衡陽之浦。遙襟虎唱，日慶全非。爽籟發而清風生，千歌盈而白雲壓。雖園綠竹，氣凌彭澤之津。葉水朱華，光照臨川之筆。四美具意難並，窮體面於中天。極餘遊於夏日，天高地迥，覺宇宙之無窮。聽盡悲來，識盈虛之有數。望長安於日下，目吳會於雲間。地勢極而南溟深，天柱高而北辰遠。關山難越，誰悲失路之人？萍水相逢，盡是他鄉之客。懷帝分而不見，孫鳳失以何年？嗟乎！時運不濟，命途多舛。馮唐易老，李廣難封。屈賈誼於長沙，非無聖主。串梁鴻於海曲，豈乏名時？所賴君子建基，達人之命。老當益壯，寧移白首之心。窮且益堅，不敘青雲之志。酌貪泉而覺爽，處涸切以遊歡。北海雖賒，扶搖可接。東隅已逝，桑榆非晚。孟嘗高潔，空餘報國之情。阮籍猖狂，豈效鴻圖之哭？活三尺微命，一介書生。無路請纓，等忠君之弱冠。有懷投筆，無中確之長風。寫簪忽於百齡，奉晨昏於萬里。非謝家之寶樹，接孟氏之芳鄰。他日趨庭，叨陪理對。金枝捧迷，喜托龍門。楊義不逢，撫凌雲而自惜。終其寄語，就流水以何慚？嗚呼！聖地不常，聖賢難在。蘭亭已矣，指責幽虛。臨別贈言，幸承恩於偉餞。登高作賦，是所望於群公。錦歇鄙懷，公疏短引。一言均賦，四韻俱成。請灑潘江，各傾陸海雲耳。滕王高閣臨江渚，佩玉鐘鳴罷歌舞。華動朝飛南浦雲，珠簾暮捲西山雨。閒雲潭影日悠悠，物換星移幾度秋。閣中弟子今何在？南外長江空自流。